你在这等，我去看一看。哎，要去一块儿去。谁？谁在里面？里面有人吗？难道我们刚看见的就是废墟之魂吗？废墟之魂？不相信，这是人，不是鬼。我到那面墙后面去看一看。有人吗？外面有人吗？哥，哥，怎么了，孟哥？你不要说话嘛！你听是什么声音？哥，我不盖你，我全身都在起鸡皮疙瘩。我和你一样不相信鬼，可是这里实在是太怪异了。你听，有没有听到歌声？歌声？很远的地方，有人在唱《花非花》。刚才那个背影是人是鬼，我可以确定，我们找不到他。废墟之魂，废墟之魂，这个废墟之中真有鬼魂吗？山鸡的，你唱什么招魂歌啊？夜半来天明去，什么东西夜半来天明去啊？没有鬼也给你唱出鬼来了，你快给我滚出来啊！你翠山，我已经看到你了，你给我出来啊！你在唱花非花，你说，你快说是不是你啊？哦，花非花，花非花。你有没有唱歌啊？你说。啊，
鬼叫的。有鬼！裴文，外面里有鬼，有两个翠山，两个翠山。你是什么意思？什么叫有两个翠山？我在花园里明明看到翠山在唱花魁花，可是一花眼的功夫，翠山在我背后，他没有在唱歌，有鬼，有个女鬼，她在唱花魁花。白眼，海燕回来了，那是她最爱唱的歌。海燕。